阁下一位歌星要来邀请的是詹曼玲。詹曼玲讲自囡仔的时间，伊就足爱唱歌，阁去甲人参加迄个舞灯奖。伫咧囡仔组内底差一丝丝啦，唱歌的啦。迄集我有看，因为我当时嘛真爱看舞灯奖，爱差一丝丝啦，就得迄个冠军，五度五冠。到尾啊，被着唱片公司来签约，出第一块唱片，伊就红起来。第一块唱片这首歌，我相信你嘛真熟悉，叫做《一生甘愿跟你行》。干阿一首头一块唱片，伊就大红哦。歌星一块唱片就红诶，无几下哈，为个出十外地，也都阿未红。但是詹曼玲一地就红起来，一生甘愿跟你行。第一首伊就大赢，大咖大姐甲大兄，在咱咧讲是有影。作曲徐佳良老师，黄英发所写的词，一首歌大红一处，歌星一生都无输，咱嘛有出唱片。才知影讲哦，啊歌星呐，要伫咧第一块唱片，甚至讲第二块、第三块才红起来，迄拢是真正无简单诶代志。来欣赏着头一摆出唱片，都大红诶詹曼玲，同款要来唱伊所唱红诶这首歌《一生甘愿跟你行》。我永远有你作伴。
好厉害，红高爷！你完唔捌报？